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！这次来修一张，这个，什么牌子的主板？没写。先来看一下故障吧。故障是开机冒烟，烧坏了，风扇不转，显卡转。再来看一下主板的正面，这张主板其实可以猜出来是哪个厂的。像这种电容标记跟主板标记反着装的，不是华硕就是华擎了。再看这个 MOS 管，这个 MOS 管一般是华硕用的。然后是这个散热片，这个蓝色的散热片，一看就是华硕了。虽然它上面没有印着华硕。既然上面写着冒烟，那么首先要量一下3伏、5伏、12伏有没有短路。测量一下这些供电，发现并没有短路。于是呢，我仔细观察了下这个主板，发现并没有烧坏的痕迹。既然没有短路，那么插上电看下供电是不是正常的。先是 CPU 供电 ，CPU 供电已经出来了，然后内存1.4伏、1.5伏也是正常的，然后这个1.7伏也不知道，反正也有了，然后还有一个 VCCL 1.05伏也有了，南桥1.5伏也有了。现在量的是复位，发现没有复位。时钟也没有，像这种有供电没有时钟没有复位，那么首先要查的是2个信号，一个是 SYS PWR OK， 还有一个 PWR OK 信号。只有收到这2个信号，南桥才会工作。查了下图纸，发现 IO 发给南桥的 PWR OK 信号没有。于是呢，我直接把这个7只8角给翘起来。7只8角翘起来之后，时钟复位已经出来了。于是我装上显卡，接上显示器，已经可以点亮了。看到这里，有的人肯定会说了，这么神奇吗？翘起一个银角就能开机啦？这里呢，给大家科普一下 ，IO 芯片里面也是有很多模块的。我估计是主板烧坏之后冒烟的，就是这个 IO， 而烧坏的就是那个7只8角所在的这个模块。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看到，我刚才开机的时候 ，CPU 风扇是不转的，那就是因为 IO 控制 CPU 风扇的供电的。所以呢，现在要直接飞一根12伏到 CPU 风扇供电上去。线飞好了之后，那么再开机看一下。风扇已经能够转起来了。系统也已经能够进去了。那么这次视频就到这里了。